我帮忙带火鸡面，他们都叫我卖火鸡面的小女孩，真的要被气死了。哎，怎么不牵绳啊？不牵着他也不走啊！真的假的？你看他什么时候走了？只有2块跟3块了。那拿5份2块的吧。啊，几米北南北绿豆，还要走南路。要几块的？没有1块的了。没有了，2块的，快给我来财来财！让我看看你找的是不是烂钱。肯定是烂钱呀！你不能这么恶毒，知道吗，老板？你家以后会没有女朋友的。你猫它喜欢什么呀？他喜欢我，反正不喜欢你，还我！你这马怎么这么小啊？搞那么大被别人偷走了怎么办？嘻嘻，明天早上预定几份我都能做，100份都行。不嘻嘻，老板，我不订了，我今天只要2份。又咋了？说出来啥事儿啊？都因为我帮忙带火鸡面，他们都叫我卖火鸡面的小女孩，真的要被气死了。太过分了，真的是来找你钱。1毛这么多衣服在成都。